好。来这里。这个是驾驶箱吗？驾驶舱啊。这个是列车长的驾驶舱啊。好，那进去里面开吧。这个是它的屋顶。它有方向盘吗？它没有方向盘哎。哦，那个哦，好，它可能被拆掉了吧？弟弟，你出来一下。出来。我们出来，我们去其他地方好不好？这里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看。那里有爬铁轨耶。那你要爬吗？好啊。小心哦。好胖。啊？好胖。好。这是爸爸天哦。对啊。弟弟家有爬得起来吗？不敢啊。慢慢下来，慢慢下来。很勇敢啊，慢慢下。再来，慢慢的踩到一个之后再下来，对。踩到一个铁轨再下来。是的。好像走了。是啊。哇，成功了，成功了，很棒哦，你成功下来了。